陆韩 FTA 将在年底来签署，工商团体忧心忡忡，特别前往了拜会行政院长江宜桦。结果呢，江宜桦炮轰在野党，认为呢有人质疑签 FTA 对台湾没利，难道呢我们要为陆韩 FTA 放鞭炮，庆祝他们吞了毒药吗？甚至还说不能再用似是而非的说法来欺骗民众，让人民温水煮青蛙。而目前呢，龚总则是呼吁两党要理性的沟通，不要再。 继续拖垮台湾经济。工商大佬来了30多位大阵仗走进行政院，拜见院长江宜桦，就怕明年中韩 FTA 上路后，台湾的产业怎么办？所以我所谓的深水炸弹，就是说它的影响是非常的深远，它是一波一波的影响，并不是说我们马上看到它这个炸弹一爆炸呢，你就发现它的破坏力，一些关键性零组件的产业就会什么会断裂嘛。 因为呢，韩国跟我们是相同的产业状况，所以呢，韩国就卖到中国大陆去。工作理事长许胜雄忧心忡忡，拿出案例说的产业的困境，但这场见面会，政府和企业似乎有志一同向人民喊话，也向在野党呼吁服贸易协定得加紧通过。难道这一些都是我们工商业界所有的先进庸人自扰吗？难道这些都是我们所有那一些学者专家的智库？ 所捏造出来的一种假象吗？实在是不能够再用这种似是而非的各种论述，在欺骗我们的老百姓，让人民在明明是一种温水煮青蛙的情况之下，而还不自觉。 院长江宜桦下重话，只是40多分钟的会议，工商业者列出两岸服务贸易加紧脚步，未来台湾朝两岸服务贸易和货贸推动也像刀的双面刃，冲击中小企业，政府和企业得深耕配套沟通，拿出具体的作为，才能说服民众二度卡关，避免再度上演。记者陈新顺、陈新颖台北报道。